还有江区长，以及我们吴通龙议员，还有我们总干事哈孙总干事、吕理事长，还有各位校长，还有包括我们首府大学戴校长哈，以及我们议员服务处的主任秘书啊，还有邱和兄哈，咱邱和兄嘛来现场哈，咱各位与会的贵宾啊，大家午安，大家好。今天真欢喜哈，来跟咱麻豆这个文旦节哈，那么这是一年一度咱麻豆最重要的盛事哈。啊，我记得自细汉，会使讲咱麻豆是咱全国文旦的代名词，麻豆文旦就代表全国最优质的文旦。我记得我若细汉，一直有收到人寄来的麻豆文旦哈，阮家拢唔甘食。拢爱搭放一个月，吼、哦、啊，感觉安尼一粒一粒摕出来，安尼大家全家分享，因为它的品质非常好，甲一般的文旦无同款。一般的文旦虽然有水分，但是真侪拢较粗细，吼、哦。啊，咱麻豆文旦不但有水分，啊，但是佫有一点酸酸甜甜，风味很好，而且足幼丽，咱的迄个果肉很细致，所以说食来食去也是麻豆文旦。是全国上好，全国也可以说是代表性的品质哈。啊，今年嘛要同大家报告，就是讲今年从咱拄只，咱许局长有讲，虽然有饮水，好，但是饮水只局限在六个里面，啊，一小部分，啊，而且水马上就退，所以咱的文旦的品质都完全没有受影响，啊，所以咱消费者大家可以放心的来采购来享用，哈。哦，阿妈要大家报告，就是讲麻豆文旦大部分哈，因为销路伤好啦哈，所以真侪拢是去年个规区向包起啊。哦，我看有真侪企业家拢来安尼规区产规区园，即区我拢包。哦，你拢袂使卖别人。我看已经很多，咱一个区长可能爱公布着，大概有百分之多少的区拢已经向包，被人家包产包走了哈。现在我看很多企业家都是整区的包，整区的包哈。那所以，那咱消费者要买，哦，真正爱探查，哦，恁俩上班就买无，哦，那要订，不管是在网络订，不管是在这个卖场上订哈，都是来到现场，啊，预购要重塑啊，因为今年品质好，啊，产量也不错，啊，但是很多都已经在去年都被包走了，啊，都被包走，所以记得大家爱把握时间了哈。啊，尤其咱这销量好哈，咱的介绍嘛袂歹，品质好，所以咱看咱麻豆地区哈，真侪市内咧种文旦，哦，真侪市内老宅个咧种文旦，为什么？因为大概因为这个介绍不错，哦啊，一个种植也都有一段的时间，所以真侪主题区，很多咱市区内底很多住宅区哦哈，是大概唔敢起厝，拢那个继续咧种文旦。这个标示讲，咱这个文旦产业可以说在麻豆啊是发展的非常好，发展的非常好。啊，咱今啊为爱去注意的，爱去努力的，这要拜托咱迄个农业局啊，甲农会哈，因为咱市面有足侪叫做麻豆文旦，啊，但是迄不是真正麻豆，不是真正台南出产，甚至我看有诶北部花莲，伊的文旦，伊嘛在里写麻豆文旦，伊安尼讲，伊是。麻豆种的文旦，哦，麻豆种的文旦，啊，跟什么？跟麻豆种的文旦不一样，哦，啊，所以咱农会啊，甲咱农业局啊，甲公所，应该要让消费者，哦，伊看到诶，这印麻豆文旦到底是真正咱麻豆的老宅，哦，咱的标签、咱的标示，应该让消费者能够辨识，哦，就是说我们希望大家要。因为咱的麻豆文旦是全国上好，品质上大家最有信心，啊，所以咱要维持这样的品质，哦，咱因为虽然即摆咱袂使讲禁止别个县市写麻豆文旦，但是伊也是麻豆种的文旦，甲咱麻豆种的文旦是无共款，哦，啊，所以咱的标签标示一定要让消费者了解，哦，咱对不能让鱼目混珠啦，哈，啊，希望好咱。比较劣，有一些外面比较差的这个品种的这个文旦，它可以打击到，或是影响到咱麻豆文旦的品质跟形象，哈，啊，所以这拜托咱农会啊，甲农业局大家共同努力，哦，消费者
买到麻豆分蛋，确实是咱麻豆种、麻豆种哦，栽培种，不只是麻豆种，而且是麻豆种好的这个文旦，好让消费者对我们麻豆的文旦哈能够维持啊这个好的一个形象哈。那么再次的祝今天的活。